大家好，我是王群光医师。今天在这里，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症自然疗法专辑。这个专辑呢，一共分成五集。第一是自然疗法总论，再来就是断糖生酮饮食，第三就是用氢气排酸排自由基，再来就是深层核心热疗。那我们现在要介绍的是多重并发症跟它发生的机转。我们都知道，前面讲过睡眠呼吸中止症呢，主要就是食物的摄取不当，比方说吃了太多的碳水化合物，好的油吃不够，那么引起我们这个脑部这个没有办法利用葡萄糖，油脂不够，引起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么它的后遗症有哪一些呢？就是糖尿病啊，阿兹海默症啊，眼睛看不到啦，截肢啊等等，还有各种各样的精神疾病，还有就是这个代谢症候群啊，肾功能受损，甚至洗肾啊，这个肾衰竭啊等等。那么它治疗的方法呢，就是抽血找出看你对什么东西过敏，还有要吃，先吃断糖生酮饮食，要补充到好的油脂，还有就是要去保健馆体验这个氢气，还有就是用光疗热疗，把身体里面的自由基跟酸排得一干二净。我们这个脑是一个很高耗能的器官，大脑的重量呢，虽然只有占人体重量的 2%， 可是它消耗掉 25% 的能量。我们人脑是不能够没有氧气的，它只要三分钟没有氧气供应，我们人就会死亡。那氧气要多少才够呢？最好能够在 96% 到 99% 之间。如果氧气的浓度超过就是血氧浓度低过 94, 就是表示有一点开始缺氧了。那么超过 90, 低过 85%, 就是很麻烦的。好，那我们可以用这个溶氧气，这个 99, 好，表示正常，心跳下面是77这样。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后遗症有哪一些呢？因为脑细胞缺氧嘛，它就没有自我修复的能力咯。还有各种精神神经疾病就会产生，还有自律神经失调。再来就是脑细胞会退化，引起阿兹海默症啊、巴金森啊等等的这个疾病。我们来看我们这个脑，脑是一个全身都受它管控嘛，就等于我们一个发电厂的电脑主机，我们任何地方的这个电脑主机，这样对了哈。电脑主机不能坏掉嘛，对不对？那么脑有1500亿个神经细胞，一个神经细胞呢，最少有1000个粒线体，有的还有2000-3000个。这个粒线体做什么呢？它就是利用这个空气中的氧气21%进到我们的身体里面，然后呢，让我们的粒线体燃烧使用。粒线体就是内燃机嘛，那么我们吐出来的氧气呢，只有 13%， 其中 8% 是用掉了，然后产生二氧化碳。好，这个就是我们人脑一个很全身60兆个细胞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功能。那么这个红色的是氧气，这个是我们粒线体里面的，我们叫做呼吸链转移。如果没有氧气的话，人马上就会死掉。那个是我们的脑，脑细胞有1500亿个神经细胞，每一个神经细胞就好像一盏 LED 灯，好像一个小型发电机一样，它会发电。那么这个电呢，把它记录起来就是脑波嘛，脑波可以分成四种，它一秒闪动一次的叫一个赫兹，30次的叫30个赫兹，它分成贝塔、阿尔法、西塔、德尔塔。一秒闪动13次以上的叫做贝塔波，8到12叫阿尔法波，闪动4到7的叫西塔波。这边有一个19岁的这个女生，她本身是脑波是非常正常的，我们拿来当样品用，
这个很正常的这个老婆。那么这个61岁的男生呢，他本身是有这个睡不好，有睡眠呼吸中止，他到61岁的时候老婆是这样。这个比较起来哈，这个两个人不同的老婆，我们可以想象脑细胞是不会死亡的。那么这个人他年轻的时候老婆可能是像这个19岁人一样，为什么到了61岁会变成这样呢？他出门会迷路啊，然后人都不认得了哈，一个很重度的这个阿兹海默症。因为我们人脑有1500亿个神经细胞啊，每一个神经细胞都会在放电，都会互相沟通哈。这个神经细胞呢，我们把它放大来看，就是这样一个神经细胞。神经细胞它自己不会吃东西，也不会呼吸，它靠谁来养它呢？靠这个心脏啊、寡突还有微胶细胞来维持。这个心状细胞一个嘴巴吸在这个血管，一个嘴巴吸在这个神经，这个叫做心状细胞啊、哦。它的心状细胞供应脑神经营养的，它另外一个嘴巴呢就是供应啊、哦、神经。那么另外一种细胞后勤部队叫做寡突细胞啊、哦，这个寡突细胞呢，它就是负责维修我们的神经这个破损的部分啊、哦。那个。我们这个神经本来传导正常，如果有用久了破损了等等哈，那么就是要由这个寡突细胞把它修复。修复的时候要用到原料，原料就是脂肪酸嘛哈。如果修复不好，就没有办法好好传导。另外一种维持我们的脑神经健康的叫微胶细胞，微胶细胞它非常少，就好像你清洁工一样哈，可以把这个脏东西清洁掉这样。那所以我们的脑细胞它是有很多后勤部队维持它的这个健康的哈，所以我们一个原则就是说氧气要够嘛，氧气不够这个所有的神经细胞都死光了嘛哈，还有酸碱值要正常。比方说我们人体的这个你的尿里面呢，如果没有办法把酸排出来是中性而不是酸性的话哈，你的酸就累积在身体里面，那么酸累积在身体里面，自由基也就累积了哈，这个就造成了我们身体一个很不好的这个状况。脑细胞里面呢，它的酸碱值就是 7.2 哦，它可能就是 7.1 啊或者 6 点几这样。那么在这种酸性的情况下呢，脑细胞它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工作，甚至会饿死啊，因为其他神经细胞都不供应它营养了嘛哈。这个脑神经细胞一个一个死亡、啊、这个类淀粉堆积、啊、垃圾没人清扫，久了以后脑就萎缩了、啊、这个是萎缩的脑，这个正常的脑、啊、萎缩正常，这个空洞化的脑，这个正常的脑，这个空洞化右边左边是正常的脑。像我们前面讲的这个人，他就是脑细胞已经萎缩了。那么脑细胞是一个管理情绪神经的所有的中枢，比较严格来讲啊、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引起很多很多的精神疾病。当然我们并不是说所有的精神疾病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引起的哈、不是这样讲，就是说有很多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引起神经精神疾病，这一点是可以成立的。几乎大部分的你可以看得到的，尤其是退化性的脑神经疾病，好像忧郁症啊哈，这个失智症啊，还有很多这个巴金森氏症等等，经常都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再来呢，我们就是要谈到肾脏的问题，就是高尿酸啊、尿蛋白啊、肾衰竭啊等等哈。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很容易有这个肾的病变，因为其实肾它是一个很耐缺氧的器官。那么我们肾捐给人家，你20小时24小时种回去保存的好的话，肾脏还可以活，如果用特别妥当的方法来保存的话，甚至可以把送到美国去
飞12个小时再加到美国36小时重回期还是会活的哈。那么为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脑细胞都还没有死，那么肾脏会先坏掉呢？因为肾脏它是一个需要耗氧量很大很大的地方啊，需要很多的这个氧气。那么当晚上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症发生的时候，很可能我们的这个脑细胞哈，就是缺氧了，缺氧了，甚至氧气到了 85% 以下，到了90以下的时候呢， 90% 的浓度氧浓度以下的时候，我们的脑细胞它就紧张了，它觉得哇，大事不好了，我缺氧了，我就命令我的这个心跳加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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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氧气就比较够了嘛，哈。可是心跳快的时候呢，那么你的交感就要高，心跳才能快嘛。可是我们睡觉的时候是副交感要高啊，那么交感高你就很浅眠嘛，哈。同时交感高的话，我们全身也会容易流汗，所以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有时候他早上起来发现全身汗都是湿的嘛，哈。好，这个时候呢，你就。所以常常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齁、哦、跟这个本态性高血压齁、哦、都脱离不了关系，就是两点的，尤其是舒张压比较高，很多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引起的。好，如果你今天高血压了，你就高血压当然会引起很多不好的后遗症嘛齁、哦、如果有一天你去看心脏科医师，那心脏科量到你的血压齁、哦、高血压超过140。当然现在说130了哈，那么低血压超过90甚至100啊110啊这样，那么医生就会很尽责的跟你说哦，你血压一定要降咯、哦、医生不会问你说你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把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矫正、哦、他一定是先开药给你们哈，因为我们医院是分工的嘛哈，心脏只管心脏，他不会去管脑神经啊，对不对？睡眠呼吸中止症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科医生的嘛、哦、他们负责帮你带CPAP啦，甚至帮你开刀啊，他并不是帮你真正的能够把睡眠呼吸中止症治好嘛。那么心脏科也是很尽责的，干什么呢？就是帮你开药嘛、哦、开药，开了这个降血压降心跳的药，那么你就很乖的吃嘛。啊，你吃了以后呢，你晚上你还是睡眠呼吸中止啊，不会因为血压正常了以后呢，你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好啊，因为高血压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嘛，不是吗？所以呢，当你晚上你还是睡眠呼吸中止，你的脑神经就命令你的心跳跳快的时候，你的心脏就会回报脑神经说，哎，脑神经啊，老板啊，对不起哦，我的心跳哈、哦、被药物控制了哈、哦、propanol 啊 ,indole 啊，各种的离子阻断器啊哈、哦、啊就阻断了，我血压，我心跳跳不起来，我血压也不能高啊。那个脑细胞就说，你既然这样的话，我脑细胞最重要嘛，我脑是老大，我不能死啊。那么看看哦，谁最耐缺氧的，那么肾脏很耐缺氧嘛哈。哦，你不是36小时都不会死吗？都不会坏吗？那你就用少一点氧气吧，哈、哦。那么就把这个脑血管，哈、哦，这个供应肾脏的这个血管呢，给它收缩一下，好、哦，不要用那么多的这个氧气。那么好，那肾脏是干什么啦？肾脏其实它也没有闲空啊，它虽然在缺氧哈、哦，可是它也是很忙的、啊，忙什么呢？忙了这个每天。把你的身体哈里面的这个废弃物啊，经过这个肾小球哈，它把这个脏东西全部都排掉，好，把好的东西回收，好，它很尽责，每一个小时都在工作嘛哈，每分每秒都在工作嘛，好，这个就是这么一个小缝，可以把脏东西排掉。可是呢，如果说我们的脑细胞，好，开始说你肾脏不要用氧气的时候，肾脏也开始缺氧了，你看这个洞就变大了嘛哈，诶，开始这个尿酸就排不出去啦，所以尿酸就高了嘛哈，可能 BUN 啊，尿素氮排不出去啦，你的 BUN 就高咯。好，如果洞变得更大呢，那么血尿就跑出来了哈，肾尿里面就出现血液嘛，所以就是血尿
好，所以就是血尿、蛋白尿就已经出现啦。好，如果你没有处理的话，哈，最后哈就很可能造成这个肾衰竭啊等等，哈。再来呢，第三就是谈到这个糖尿病、高血压、高血脂这个问题，哈。我们看糖尿病是怎么发生的呢？糖尿病哈，糖尿病就是因为胰脏的关系嘛，哈，主要。这个我们吃东西以后，吃下来的这个碳水化合物在这个身体里面消化以后呢，它就是这个葡萄糖，白色这个葡萄糖哈，它就分泌到我们的这个吸收到血液里面，然后经过胰脏的时候呢，胰脏就分泌这个 T 字形这个胰岛素。那么胰岛素分泌出来以后呢，胰岛素。它这个胰岛素等于是一把钥匙嘛，这个钥匙就插到这个胰岛素接受体的钥匙孔里面，把这个葡萄糖的这个通道打开，所以葡萄糖就跑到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啊，这种人就很健康啦，他就不会有糖尿病嘛，哈。那么有些人产生第二型糖尿病，就是说现在如果脑细胞说，哎呦，你肾脏不听话哈，你高不起来，那么我给你肾脏的这个血管缩小我还是不够，那么我就打胰脏的主意啦，对不对？好，打胰脏的主意，那胰脏你晚上没吃东西嘛，你也少一点氧气嘛，好，不用那么多，所以呢胰脏它就也就缺氧了，缺氧了以后呢，它制造的这个胰岛素的品质可能就不好，好不好，然后就好像钥匙孔，钥匙坏掉了，插不进这个钥匙孔，那么这个钥匙孔、哦、这个葡萄糖通道打不开，第二糖型糖尿病就跑出来了嘛、哦、就是我们正常人这个胰岛素接受体、哦、那么这个会打开，打开以后呢，让葡萄糖、哦、能够进到细胞里面，这个是正常的情况。如果这种正常情况不正常呢，这个通道打不开、哦、胰岛素不好，那么我们糖尿病就跑出来了嘛、哦，甚至还有可能产生第一型糖尿病。这个第一型糖尿病是怎样发生的呢？就是说这个是胰岛细胞嘛，你看它一直分泌这个蓝色的绿色的胰岛素嘛，如果它缺氧以后，这个糖尿病这个胰岛细胞就会变小嘛，它就不再比较不分泌胰岛素了。当然第一型糖尿病还有自体免疫的问题嘛，哈，我们看这个左边的是正常的胰脏、胰岛，那么这个是正常的，那么右边是第一型糖尿病，它不分泌胰岛素了嘛，所以就没有胰岛素啦，没有胰岛素哈，那么就是要用这个时候就是第一型糖尿病了嘛，哈，你看这个钥匙没有了，它不是品质不好，它完全就没有了，你血中的这个胰岛素很可能就很低了。所以说哈，除了会引起第二型、第一型糖尿病之外哈，也会引起第一型糖尿病，第三型糖尿病。我们知道阿兹海默症就是属于第三型糖尿病，是脑部的糖尿病，它分成这个早期哈、中期哈、晚期。我们在另外的篇章还有讲阿兹海默症的哈，我们今天就不详谈。所以说。事实上哈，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把它列为广义性的葡萄糖果糖中毒，就是你吃了太多的淀粉水果，食用过量引起的一个新陈代谢的一个毛病。也就是说我们正常人呢，你吃的这个按照母乳晚母乳，当你十个月大的时候，你妈妈给你的母乳里面呢，碳水化合物是占每天总热量来源的 46%， 那么脂肪是占 47%， 蛋白质占 7% 这样。那么我们一般的人哈，你每天的这个葡萄糖摄取量也只能够不要超过 50%， 脂肪摄取量 40%。 好，那么可是很多人呢就饿了吃，每天都吃大量的碳水化合物，那么脂肪吃的很少啊，好，最后就产生这个问题了哈。那么所以就是说这个所谓代谢症候群、哦、它不只是指糖尿病、哦、高血压、哦、三酸甘油脂高啊这个等等、哦、其实它几乎囊括所有的这个
新陈代谢疾病，也就是说我们人那个碳水化合物油脂蛋白质的摄取比例不对，就好像我们的车子加错油嘛，该加什么油，该加柴油、汽油、机油的，你加错了嘛，那我们人体的细胞也会坏掉嘛，坏掉了以后就产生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疾病，甚至包括癌症在里面。所以我们人体的这个脑是全身的主管嘛，那么我们身体透过这个十二对脑神经来管全身，所以这个我们叫十二对脑神经也叫做自主神经嘛。所以你的脑一旦出问题，睡眠呼吸中止，脑缺氧以后，就什么问题都有可能跑出来了。所以我们在这边就是要讲说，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引起的这个并发症呢，你不要只是去治疗眼睛，治疗阿兹海默症，阿兹海默症没有药好治嘛，不要只是吃药，那么不要只是洗肾，当然到了洗肾我们是没有办法了，功能受损的时候呢，就要开始找源头，代谢症候群也要找源头，代谢症候群不是降血压降血脂就好了，不是说吃药就好了，是没有效的，然后就要找源头，源头是什么呢？源头就是吃的东西不正常嘛，碳水化合物脂肪的摄取这个不恰当，那么要怎么样治疗呢？第一就是抽血找看你有没有对什么东西有抗体啊，过敏了引起发炎了，引起酸跟自由基产生太多，还有就是说要吃到好的油啊，氢啊，纳米光能治疗都是非常的这个重要。我们这边呢来看一个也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加上忧郁恐慌失眠糖尿病16年肾功能不良甚至已经阿兹海默症了，就是脑细胞非常这个低，这样的一个患者来到我们的门诊呢，我问他病史，他原来他就是一个非常养生的人，就是非常非常非常注重养生的。怎么养生呢？他说我都吃低油啊，就是低油，也低油不沾的。他如果吃东西的话，你的东西油多他就会把它洗干净，买的菜泡过水再喝的，再吃的，这样所以是完全没有吃到油啊。他就是已经开始就是怀疑东怀疑西了，就是已经跟以前就完全变了一个人这样。很多人以为这个是精神病，不是，他是脑细胞已经退化了。我们跟他测他的老婆第一次来的是这样，那么治疗以后呢就变成这样，他这个脑细胞整个就恢复正常，他人也整个就恢复正常了，你看他的这个脑细胞Beta 57的变成172，左边右边224的变成667，就等于整个都恢复正常了。那么自律神经呢也好了很多，最主要是他的这个本来医生都说你应该要来准备人工血管要洗肾的，因为他的尿素氮已经到了82，我们正常是20嘛，肌酸酐正常是 1.3 以下到 3.0 了，尿酸也高了，糖化血色素也高了，那么经过差不多2个礼拜左右的一个治疗，他的尿素氮就减少了，肌酸酐也减少了，就医生说那就不用洗了，那就好了嘛，这样。所以说以上就是介绍这个多重并发症跟它的基准，要怎么预防，这样。谢谢大家收看，以下呢你还可以看下面几个专辑，一定要把它看完，你才能够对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自然疗法有一个完整的了解。